你们见过真正的凌波微步吗？在水面上以40公里每小时奔跑的这货，就是加装了涡轮增压的 PT。雄性 PT 的求爱行动可以说是动物界难度最高的了，它们为了求偶可谓是过五关斩六将，凌波微步只是其中的一关。PT 作为一种水鸟，它们的潜水和捕鱼技巧堪称一绝，这就离不开它们这双神奇的脚掌了。鸭子之类的生物为了保持身体的平衡，脚都是长在身体中间， PT 的脚却长在屁股间。潜水的时候，宽大的脚趾仿佛螺旋桨一般，令它们在水中灵活自如。到了求偶季节，就是展现它们真正技术的时候了。雄性 PT 必须先比拼水上功夫，打败竞争对手，才能获得与雌性相亲的机会。与雌性相亲，自我介绍是第一步，良好的第一印象很重要。接下来便是雌性严格的综合考验。首先是评判身体健康的婚检，洁白的羽毛是健康的标志。持久的水上功夫是耐力和默契度的考验，它需要和雌性保持一致的步伐进行水上漂，稍有差池便前功尽弃，重回单身。这一关过了，接下来就是喜闻乐见的彩礼环节，送自己羽毛给雌性暖胃，送小鱼给它果腹，送芦苇给双方一个温暖的小家。雄性 PT 在完成这些挑战后，才算正式脱单。这其中任何一个环节没有令雌性满意，就得从头开始。求爱成功的他们为爱鼓掌后，会轮流孵蛋，雄性还会肩负起抵挡和引开天敌的重任。一个合格的丈夫和父亲就这样练成了。